哪来的？哪里？山东青岛。青岛。对。你要点什么歌啊？ 我想点一个哭个痛快。哎呦。我特别想说我是从30年前来，因为我是很小很小的时候就听你的歌的。30年前我还没出道哎。99年的时候我们上高中，我们两个一个班上下铺，所以晚上一直听你哭个痛快，我们俩一起哭。哎呀，我们从来没有听过任何人的演唱会，这是你人生，你们两个人生第一场演唱会是给我。以前我们要他买宝马，我买奔驰，我们几年前都实现了，我们也什么都实现，但是我们有个愿望是看你的演唱会。演唱会了，谢了谢了。我是你人生愿望之中之一。对。Cry in the night， 一次哭个痛快，我要为死去的心 say goodbye。